时来个男的，来个女的，有多难？就是把我们撂台上那种。对。我想想。好。第二拍、第三拍连续切死，然后第二小节第一拍空投。啊啥？来，2、3拍切死，第一小节2、3拍切死，第二小节空投。2、3、4空，2、3、4空。CPU 烧了呀，主脑过载了我主脑过载了。我到现在还没明白。我1、2、3、4了。啥？1、2、3、4，第一小节第一。节奏了你。这个是比较有意思的。我弹了什么？我弹了。OK， 我解释再说一遍，你刚刚说的啥？开始副歌重音移位，1、2、3、4。都蛮准。刚刚呀，下一段到副歌的时候，麦克风。你说先前那个吗？啊。就是2、3拍切死，第二小节第一拍空投。哦，我听成小节了。刚才琳琳说副歌让大家一起唱，咋整？他弟玩不弟？玩观众。那就把那个字空出来。3个空投拍。好。来，第一遍副歌3个空投拍。第二遍副歌，我按刘老师说的1、2、3、4。好，3个空投拍是吧？对。1、2、3是空是吧？对，空投拍，先空投拍。准备。2、3。1、2、3、4是吧？第一小节第一拍。2、3、4。不到了吧？走。这两下才1、这两才2、3、4、1、2。没有什么风格，它仅仅代表着我希望你快乐，为你站着为你放弃世界永恒的，这么漂亮你该永远的。总是来的那么的猝不及防。还有一遍，空投拍切死，空投拍。好。空切空啊，切空。切死。没了吧？没了。完了，这歌玩坏，我没弹错。